小儿慢性咳嗽是不是干咳？殷丽萍，西电集团医院儿科副主任医师。首先，孩子慢性咳嗽，我们要强调一下它的病因啊，因为很多疾病都可以引起一个慢性的咳嗽。你比如说，肺炎之后，它也可以出现一个感染后的一个咳嗽，时间也是比较长的，有时候2-3周。那还有的时候哮喘引起来的一个咳嗽，它的持续时间也是比较长的。那有的时候可能还有一个异物，就是孩子因为把异物吸入呼吸道了，出现一个就说是咳嗽的一个表现。我们就说是这个有的时候性质不同，所以有的孩子可能会有一些痰，有的孩子会没有痰，所以这个不好来确定。我们要通过一些问病史，还有一些临床表现，还有一些辅助检查来确定它的这个原因呢。你比如说是可能需要做的一些检查，像血常规，我们的一个胸片的一个检查，基本上能确诊这个孩子有没有这个呼吸道感染的情况。那么我们的肺功能，对于5岁以上的孩子就能确诊他有没有哮喘的一个表现。那么有的孩子可能是一个异物的吸入，他当时吸入了异物，出现了一个刺激性的呛咳，那么之后呢，他咳嗽可能慢慢的随着时间的延长，表现的不是那么明显了，所以他就出现一个慢性的咳嗽。那这个如果说不是金属的，我们拍胸片可能是难以发现的，必要的时候我们是要做一个胸部的一个 CT 的检查，有的时候会发现这有一个异物，然后呢我们可能就要做一个支气管镜，看看这个异物是什么东西，我们再把它取出来，这样的话效果就比较好。专家提示：一、首先孩子慢性咳嗽要注意其导致的病因，因为很多疾病都可以引起慢性咳嗽，如肺炎等疾病。二、哮喘引起的咳嗽，它的持续时间比较长，有时可能还有一个异物感，即孩子因为把异物吸入呼吸道了，出现咳嗽的表现。三、咳嗽的性质不同，是干咳还是有痰的情况也会不同，